对，中国人为什么会到来马来西亚这一个地方开市啊？啊，开市，我想，因为马来西亚跟中国很近嘛，或是4个小时，从广州飞过来就到了嘛，北京6个小时，不是很远嘛。And of course，马来西亚，我个人看法是因为马来西亚，他们中国人到了这里呢，他们容易沟通是一个问题，然后你来到大城市，吃住也比较方便哦，啊，吃是一个因为这些人可能他们到了马来西亚来也只是为了找一份工，他们是很多是被骗过来的嘛，他们也不知道他们来到这里做什么工，所以我想这是主要的factor that affect white people。